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伙儿带来一部因找工作被人贩拐卖的故事。我们的女主翠花从城里赶着大巴去城里找自己的男友，而我们的男主就是坐在旁边的大傻，大傻去城里找工作。在车子上，长路漫漫，男主就主动的和女主搭讪，就这样两人就算是认识了。很快就到了终点站，翠花找自己的男友去了，大傻走在广场上，看着一对夫妇正在招工，于是就上前搭话。这时夫妇就让大傻去帮忙招工，转眼大傻就举着招工牌来到了广场。很巧的是，这时看到了找朋友的翠花，并上去打招呼。谁知道翠花的朋友暂时联系不上了，大傻就给他推荐了这个工作。因之前是认识的，没有多少防备，也就答应了。招工的夫妇看到大傻找到了工人，很是开心，就请他们大吃了一顿。不成想喝酒喝着喝着就晕倒了，待翠花醒来时已经被卖给了二道人贩子。此时大傻得知把翠花卖了，就把大傻给杀了。为了逃命，大傻要求帮他们工作，一再的哀求下，夫妇俩同意了，卖掉了翠花并带上他。为了过夜，他们来到了一家旅馆。大傻越想越不对劲，想折回救翠花，毕竟翠花是因为他而被别人拐卖。趁着夫妇睡着，拿走了夫妇所有的钱，一个人骑着车赶去了翠花那边。此时翠花正在被一个臭流氓欺负，可是当他强行行事时，被一脚踹到了小弟弟，另一个流氓冲了进来，对着翠花就是一顿暴揍。好在这时大傻赶到了，救走了翠花。两人拼命的逃跑，半路遇到了一道子人贩子夫妇，并将两人抓上了车。另一方面，二道人贩子的老大也赶来接上了两个流氓，追着夫妇他们一伙儿。二道贩子追着拦在了夫妇一伙的前面，他们认为夫妇俩是将翠花卖给了他们，然后又叫人偷走了翠花。在进行第二次交易时，双方发生了争斗。此时大傻为了让翠花赢得逃跑时间，抱着了二道贩子的老大的腿，最后被一石头打晕了。而翠花奋力的逃跑，跑到了悬崖，临死也不让人玷污，跳了下去。转眼夫妇和大傻被二道贩子抓了起来，一伙人无处杀气，看着一道贩子老婆有几分姿色，并进行了黑修之后又卖给了一个胡子大汉。而跳入悬崖的翠花命大，没有死得了，跑到了马路上，被一个大叔救走了并报了警。此时一道贩子在厂房内也成功的解脱开了绳子，当流氓进厂房内时，一刀被刺死，并和另一个流氓扭打在了一起，最后在二道贩子老大的一声枪下击毙了。大傻见此机会也逃了出来，并开着一辆摩托车逃离了现场，可还是被老大追到了。就当准备射杀大傻时，警察赶来抓走了人贩子。故事最后，翠花和大傻过上了幸福美满的故事。这个故事告诉了我们一个道理，就是不要妄想天上掉大饼，不要和陌生人接触，毕竟人心隔肚皮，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